大家好，这里是建筑制图网。今天这集要谈2026建筑 AI 渲染工具、概念图、材质、光影与客户沟通。AI rendering 最强的地方是把早期概念快速变成可讨论的画面。AI 渲染的定位，它不是施工图，也不是最终效果图，而是概念讨论、风格选择与客户对齐工具。常见工具类型：影像生成、SketchUp 斜线 Rivet 外挂、室内风格化、材质替换、场景打光，各自负责不同阶段。如何避免 AI 感？保留真实比例、真实材料、正确光源与可施工细节，不要只追求炫图。室内设计流程：平面配置先定，再产生 Mood Board、材质板、角落示意与施工重点。频道示范方向：用同一张 CAD 平面做3种风格提案，示范 AI 如何辅助但不取代设计师。如果你想把 AutoCAD、CAD 图库、AI 工具和建筑法规整理成自己的工作流，请订阅这个频道。我们下一集继续用实例拆解。